第一批过年回家打野的兄弟们注意了，如果碰到别人家的鱼池，你高低要进去捞一网，因为里面可能生存着一批昂贵的观赏鱼。运气好的话，捞到一条毒蛇也不是不可能。昨天鲍比在一个废弃房子里捞到了很多珍贵观赏鱼类，今天他趁着夜黑风高又回到了这里。一进后院，鲍比就看到了一个巨大的鱼池，可当他上前检查的时候，却发现鱼池里有一条死鱼。这下让鲍比有些心凉，毕竟死鱼正口放干就走。可佛州街六子鲍比偏不信这个邪，拿出捕鱼笼就直接扔了下去。之后鲍比进入鱼池开始尝试捕捞，可第一网就捞到了一条死去的镰刀鱼，第二网同样也是一条死去的某种鲶鱼，接连2网都捞到死鱼，让鲍比有些担心。稍微镇静后，鲍比还是冲着鱼池再来了一网，一条蓝色小龙虾就轻松收入囊中。可就在他准备继续捕捞的时候，新的难题却出现了。鱼池中一条三角头的蛇在静静地看着他，近距离观察后发现鱼池内不只有一条蛇。不得不说，鲍比胆子也是真大，竟然重新进入鱼池继续捕捞，每一网都游走在作死的边缘。好在一网下去捞到了一条淡水鲨鱼，这条鱼也是我们的老朋友了。